说多了的种植牙，你还以为是在口腔里放一个种子让牙萌出吗？如果你真的相信这种说法，那真的太简单了。今天通过下面一张图，让你了解什么是种植牙，以及种植牙有哪些好处。什么是种植牙？种植牙也叫人工种植牙，包括下部的支持种植体和上部的牙修复体两部分，并不是真的种上自然牙齿。通俗的说，种植牙就是通过以外科小手术的方式，将人工材料制成的种植体植入缺牙区牙槽骨中，作为人工牙根，然后以此为基础修复缺失牙。口腔种植技术引入中国至今已有15年，已经非常成熟。口腔植入的种植牙，由于人工牙身植牙槽骨内，可承受正常的咀嚼力量，功能和美观上几乎和自然牙一样，因此被人们称为人类的第三副牙齿。什么样的人群适合做人工种植牙？因需要做个小手术，因此对病人的全身及局部条件有一定的要求。一般情况下，能够接受常规拔牙及口腔小手术的健康人都可以考虑种植一齿修复。一、全身情况，只要没有心脏病、严重高血压、内分泌机能障碍、糖尿病、血液系统严重疾病、口腔内组织条件许可、咬合关系正常者，都是可以做种植一齿修复的。二、从年龄上讲，一般是18周岁以后均可种植牙。种植牙有哪些优点？能防止牙槽骨的吸收，掉牙之后牙槽骨的吸收会迅速进行，颌骨显著缩小。人工种植牙能使牙槽骨周围的骨变得更坚挺，减少吸收，起到维持牙槽骨的功能，不损伤其他牙齿。像搭桥法一样的补牙手术，必须的刮掉掉牙，两边的两颗健康牙齿会减少其牙齿寿命。人工种植牙是独立实施的，因此对周围的牙齿不会产生不利影响。恢复咀嚼力，如果把健康自然牙的最大咀嚼能力看作是100的话，部分假牙的咀嚼力是15到20，完整假牙是10到15，而人工种植牙能发挥到80到90的力度。种植牙如何保养？一、定期复诊。如何让种植牙寿命长久？一般每隔6到8个月做一次牙科种植体四周构造的维护，用专门的仪器扫除附着在种植体四周的菌斑、软垢等有害物质，从而避免种植体四周炎症的产生。二、避免食用过硬食品种。植牙在功效上有着传统假牙无可相比的良好性能，顾客可以像正常人利用自然牙一样利用种植牙，但是切忌食用过硬的食品，以防止过硬的食品破坏种植体。